我在1994年到97年那时候在厦门派出工作，当时有经历过2家公司。那在94、97年的时候，当时台湾最大的企业也是叫做台塑企业，当时台湾的首富叫做王永庆，是这个企业的负责人。我记得90年初的时候，这个台塑的负责人王永庆曾经到过中南海觐见过邓小平。他经过邓小平的这个照片，我曾经看过，是我一个朋友安排介绍的。那我不能透露我这个朋友是谁，因为这个有点敏感。那事实上他在见过邓小平同志之后呢，他就跟邓小平提出要在大陆投资。就没多久回到台湾之后，他就启动了一个叫台湾石化业要在大陆投资，就选定了厦门的海昌。那当时我正好在厦门，那海昌因为王永庆要进入投资，所以厦门当时的政府是很积极的发展厦门的基础建设。那国家的投入很多的钱，包括海昌就是事实上是厦门的一个对岸的一个小岛，那做了一个填海作业，相当花了不少国家的经费的投入，由中央负责。那王永庆当时为什么会去在海昌投资这个石化工业呢？我举个最简单的例子，当时在90年初的大陆的石化工业是非常落后的，我们连最普通的一个塑料袋当时那个大陆的塑料是，你只要这一提如果老一辈人都知道那个袋子那个拎了没有多久，那个袋子就破了，所以那个质量各方面也不行。但是石化工业的这些的原料事实上是一个国家工业发展的一个最基本也是最核心的一个产业。所以王永庆的这个投资，事实上在中南海邓小平同志来是举大力赞成，也大力的来推迟，甚至是由中央国务院来负责支持这个项目。那当时我在厦门的时候，也看到了厦门的这个整体的一个发展，突然间在那1、2年里面飞速包括机场的扩建包括跨海的这些的所谓的道路什么啪啪的对吧？可是这后来发生了一个，就是李登辉的借机用人的这个计划。那这个计划呢，硬生生的被李登辉给砍掉了。那王永庆呢，在这个海昌的投资呢，就整个断羽而归。那事实上，王永庆在海昌的投资虽然断羽而归之后呢，我另外可以私底下再跟各位透露一个小秘密，他并没有完全放弃在大陆的投资，他默默的由他在美国的台塑转绕了一圈，到中国的福建省漳州去投资了一个电厂。我举一个简单的例子当时大陆的这个电压跟电厂事实上技术也很落后。我当时在厦门设厂的时候，我们测量那个电压简直快疯掉了。大陆的电压是220伏，可是它的低电压有时候会降到180伏，高电压有时候会跳到270伏。所以如果我们有些设备，尤其是精密的设备的话，一定要装一个叫做稳压器。那这些稳压器我们都从台湾带过去，大陆稳压器也不行，一定要稳压在220，然后不然的话，那个大陆那个电常常给我们跳上跳下的。那也鉴于大陆这些电力厂这个电力厂的这种技术当时还是落后，所以王永庆就觉得说，那电力的发展是国家最主要的工业的命脉，所以他就转了一个弯，在漳州就投资了一个电力发电厂。但是电力发电厂当时的技术跟来源，王永庆偷偷的跟台电这边有做了一个安排，那也安排了台电的一些退休的技术人员去大陆来支持建设这个电厂。那我讲的这些事情，是因为我当时有接触到一些台电的退休人员，当时就在中国大陆，我也跟他们碰过面，也跟他们聊过，包括当时的国家电网跟南方电网有一些是台湾电力公司的这些退休的老干部这些技术人员去支援支持，甚至教他们怎么样去安排建立一个稳压的一个发电站跟所谓的变电所。那事实上这一块大陆基本上以及台湾没有多少人知道这个秘密。那我可以很把握跟各位讲，这一块是台湾当初是有投入的，因为我认识这一批人。那这批人是一个后面的一个默默英雄，他们不能公开，也不能说出来，因为台湾政府不认他们，也不允许他们只能偷偷的去做。那我觉得大陆虽然现在，当然今天中国大陆这个电力的发展是
全世界是第一的，也是没有人可以比拟的。不过在90年初这个关键点的时候，事实上又有一批台湾电力公司的这些退休的老干部，偷偷的进入中国大陆来协助帮忙教他们技术，甚至跟他们共同开发一些新的技术。不过很可惜的，这些新的技术并没有在台湾落地，为什么没有落地？这个就不详细讲，因为这个有太多的因素。那我觉得中国大陆这边在石化工业在初期三峡电坝我不敢讲三峡电坝那是另外一块实际上有很多的台湾当初做电力厂的这些，包括我所知道做变电所的这些相关的设备的一些厂商，我有认识的。他们当初在95年左右的时候，都有大批人进入中国跟国家电网跟南方电网通力合作。所以我当时在东莞的时候，有看到相当多的台湾的这些电力的相关的人员，在东莞那边协助他们，包括什么配电怎么设置这个线路甚至我在厦门、在苏州的时候也有看过这些人员这些台湾的电力公司的人员。那我也请各位就是要感谢这一批人，他们做了一个初期对大陆建设的一个投入跟奉献，谢谢。